耶稣对因讲：“我甲恁斗阵的时，捌已经讲过摩西律法册、先知的册，以及诗篇内面有关我的记载，拢要应验。”对安尼，耶稣开启了因的心窍，互因人明白这个经文。我对因讲：“圣经讲，基督决定受害，然后第三天对世人讲过啊，人要奉伊的名传扬悔改赦罪福音。”对耶路撒冷一直传遍万国，恁是这个事的见证人。我要将白所应允予我的赏赐予恁，不过恁就要留伫这个城里，直到恁得到对天顶来的能力。耶稣带着门徒来到伯大尼附近，也去双手为着因祝福。拄啊祝福的时，伊就离开因，被聚集天顶。耶稣讲完这些话，就在因的面前被提上天，和一个魂聚集去，离开因的视线。伊上天的时，因都注神看天。忽然有两个穿白衫徛在因的面前讲：“加利利人啊，恁耶稣徛在这仰天呢？就为离开恁被聚集上天的耶稣，恁看见安样上天，伊将来也要安怎过来？”门徒拢敬拜伊，欢欢喜喜倒转到耶路撒冷，因常常伫圣殿的内面俄罗上帝。